不过真是没想到你们俩能走到一块儿去。但我跟你说啊，不是我事后诸葛亮，那会儿就觉得你们俩有戏。吃菜吧你。吃菜。多吃点啊红玲，来。来国华，我敬你一个。这回带着红玲回来，是不是要见您爸妈呀？什么时候喝你们喜酒啊？啊，来，我敬你俩一杯，恭喜！来，来来来来，大伙儿一块儿碰一下。来来来来来。你说想想这事儿是好玩啊，哎，就当年在冰场的事儿，现在一闭眼就跟昨天一样。你说当年春生画幅画，找春生查家，春生追姑娘，我到现在才明白，合着都是替你干的啊。我那会儿还傻不唧唧，我还琢磨，你说追姑娘这事儿还能有冒名顶替的吗？哎，他还真就有这事儿。没事儿，你啊，喝酒还堵不上你的嘴。洪亮，甭搭理他。你们准备什么时候办啊？哦，我跟洪玲还没商量这事儿，怎么着也得过段日子，起码等回了部队，然后就这几天。我和国华这么多年了，也没什么可拖了，就这几天吧，趁大家都在，我们就把事儿办了，到时候大家一起来喝个喜酒，你说呢国华？啊啊，你当年一封信就把我给甩了，就当一切都没有发生过吗？当然不会。红莲儿，我爱过你，我永远都不会否认。那你一切都已经过去了。你看，就像这一片什刹海，我们年轻的时候也经常来这儿滑冰，可是现在也来得少了。不是说什刹海不重要了，而是我们生命里都有了更重要的东西。你确定是童小梅？如果当初追上火车的人是我，会不会一切都不一样？红莲儿，没有可是了。就像我跟你说过的，这一切都是我们自己选的，既然已经选了，就别后悔，不要回头了。走吧。我在海边种下一颗种子，憧憬着长大后的样子，阳光暖暖的呵护它发芽，波光粼粼中生花。我在梦里找到一枚书签，上面写一个蓝色故事，故事里面有我们的模样，你在讲我在听。愿岁月对你温柔以待，烟火人间看不见尘埃，
愿未来对我慷慨这片海，一起看潮落潮来。愿热爱温暖所有的等待，哭着笑着娓娓道来。愿世界一如既往的精彩，蔚蓝的光洒向那片海。愿岁月对你温柔以待，烟火人间看不见尘埃。愿未来对我慷慨这片海，一起看潮落潮来。愿热爱温暖所有的等待，哭着笑着娓娓道来。愿世界一如既往的精彩，蔚蓝的光洒向那片海。走吧，回见。所以我要告诉你，并不是因为你陪我回北京，陪我复健，我才爱上你的。也许更早，早在我自己都不知道的时候，我就已经爱上你了。雪花飘落在这。齐天说得很对，他说我这个人看起来天不怕地不怕的，但其实特别害怕面对自己的内心。而每个人在遇到自己害怕的事儿的时候，都会下意识地躲起来，不敢面对。这是我的问题。我这么多年一直不敢正视这件事儿，才会让你一个人为了我默默等待这么多年。哎，我从部队回来以后，很多事情我都想明白了。以后那些该我去承担、该我去做的每一件事情，我都会尽全力的去做好。你明白吗？哎呦，你看你，又哭又笑的。结婚吧。